今年他在新加坡连开了三场爆满的演唱会，你有去看吗？有。他的幽默，他的风趣，他的演唱实力是他独特的魅力，而且他今天将会燃爆现场。我们一起，刚刚好有一起叫他的名字哦，准备好一起来，薛之谦，薛之谦，薛之谦。掌声跟掌声欢迎薛之谦。你真全笑，辗转找到我，我别再伤神，其实我真爱一生人。上分上分上分，我们开始了。我明知是一场梦，你要不要来？我在星辰的路上，给我一花吧。我在深夜里泪湿衣，谁被我遗忘？街上的破旧行囊，你收藏多少坚强？我如泉深赤裸，还给我那脆弱的天哪，是一场意外，你要不要来？明知这是一场重伤，你快不回来啊。那疯狂慢慢从爱情里看，还有什么你值得感慨？如果风景早已都不存在，我想我是都不爱了，不爱了，不爱了，不爱我在清晨的路上，谁给我一花？我在深夜里旅行，谁被我遗忘？街上的破旧行囊，越压抑就越疯狂，
我如何从失落还给我那脆弱。对，新加坡的朋友，这明知是谁场意外，你要我这不只是这些一场出伤害，你会不会来？当风暴慢慢从爱情离开，感到什么你值得感慨，我风吹草低都不存在，我想我谁都爱就明知的是我意外也要赴将来，明知这是种伤害，你会不会来从爱情离开，爱的什么你值得感慨，如果风景早已都不存在，我想我谁都不爱，谁都别爱。你的改变很难去决断，我的取悦也不是天生的，少年啊，喜怒就和定了，你的理由是星星点点的，我尽量充当气氛营造者，脸就成了无痛的角色，再经过几次分开的话，越致命越不正面回答，嘴里怪开不见就不敢看，所以要找个演戏方法，毕竟还能拖上这一掌，自认说怪咖不怕被你笑话，你的铺垫就零零散散的，一直揭穿话题制造者，我记得你也会不舍，我啊去也会失手的，搞笑的人变成错的，我习惯了无痛的我，再多几次分开的话，越是你越不想念回答，心里怪开脸总不尴尬，所以要找个演技方法，
从地平静还能出人成渣，我承认做坏卡就不怕给你笑话。什么？嗯，还有几次盛开的花，新鲜感不加思虑匮乏，请你快看，手里也没笑话。说你要找个缓冲方法，直到有天我也放得下。我不是个怪咖，是不信这惩罚。心里的怪咖，难过也笑着，说吧。It's time to see you, huh? Come on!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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需要惊讶，失爱的方法有密码，或是我更有套。嘿，他有钱的爸爸呀，他让委屈的软柿就上吧，就是很惊异常，因为害怕是真的吧。爸爸，我们的情感就是起了一发。大不了以后的话，我们一起走吧，走吧，世界都太小，只想你我去照耀，将来想想一定有更好的办法，看电影上谁先跪下，不再进化，动物世界里都太傻，我请你表现到浮夸，这个答案你就该丢下，已经来不及粉刷，所以啊人总坏。我很喜欢他，你大概是想要的方向挣扎。别让动物世界太大，我们的老鼠吵架，将来想啥一定有更好的办法，我们也在实现想法，就去吧，你想的有吧，你说到位就大，再让人不能放下，算了，也是。
红梅又跌出梦里通天塔的残月无心爱家这下雨的安慰的不老我这只手握了一圈，竟然我的戒指还在。哇 ，Thank you 啊！阿妈，我的手臂。